大家晚上好，又迎来一波强对流天气，部分地区会有冰雹、雷暴等各种东西。是的，我刚才下楼看了一下，已经有一些爱车人士开始在往车上铺被子了。当然，更爱车的人士呢，应该是已经把车开到各种地库里边去了。欢迎啊，这是我们的一位老的这个会员啊，点赞晚些回来回放，欢迎。今天呢，就一个故事啊，川普取消 AI 禁令，美国芯片股大涨，中国怎么样呢？啊，今天就讲这一个故事。好，那么我们就开始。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咱们来讲一讲美国川普取消了 AI 芯片禁令，美芯片股都大涨了，中国怎么办呢？对吧？那么首先，川普到底取消了个啥东西？啊，他并不是把所有的 AI 禁令都取消了啊。现在中国不是说我可以开心的去买 GB 200、GB 300去了啊，没有这事儿啊。川普真正取消的就是拜登在临下台之前最后的遗产。拜登在1月份发布了人工智能扩散框架，将国家分为3类。第一类是17个盟友，包括台湾啊，这种你不包括台湾也没办法，这东西在他那儿造的，对吧？所以啊，这17个随便买，想买多少买多少。第二类呢是受限国家120个，可以有限的买一些，它有一个最高限额啊，包括这一次川普去的什么沙特呀、阿联酋啊，什么都属于这个受限国家里头。第三类，中俄朝、伊朗还有叙利亚这样的啊，属于基本禁运的国家，基本上分了这3类。那么拜登这个法令呢是1月份颁布的，原来计划什么时候实行呢？是5月15号要开始执行。到5月13号啊，川普终于想起这事儿来了啊，还有这么一事儿呢，赶快取消了呀！啊，这玩意儿太麻烦了，就不用等着5月15号执行了啊，5月13号给你取消了。那么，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取消呢？原因也很简单，他这17个盟友啊，买不了多少芯片，对吧？基本上都躺平了。那现在怎么办呢？说我们要让这第二类的这120多个国家，你们要赶快去买，特别是这些中东土豪们，努力买啊，对吧？因为芯片这种东西呢，你买回来不是熬汤吃的呀，对吧？这个东西是要消耗大量的电力的。要进行运算，对吧？那么盟友都是一帮绿色环保人士，人家不玩这个东西。像川普说了啊，我们要开采煤矿，我们要开采石油，我们要去建火力发电厂，我们不管什么环保，我们要电，对吧？拿了电以后才能干事情。这种事情你去跟欧洲人讲，他讲不明白的，对吧？所以干脆说，哎，中东土豪们，你们有油，对吧？你们也别卖油了，你直接在本地把这个油烧了，然后发电嘛，发完电以后啊，咱们去这个做算力就完了啊。这个中东土豪们还是比较开心的。那么川普在这件事呢给出的理由也很简单啊，说这个拜登啊老糊涂了啊，他原来制定的这规则太麻烦了啊，实在是没法执行。现在呢，我们重新谈啊，搞个简单一点的好执行的啊，咱们就这么干去了。正好呢，现在川普在中东这边访问呢，对吧？过去了以后就是狂卖军火，狂卖芯片，然后让这些中东土豪们说来到美国来投资啊，对吧？这个说我要给6000亿，那个说我要给1万亿啊，这个川普就在干这么个事情。当然了，这一次呢，有些人开心，有些人就不太开心啊。比如说像记者就不太开心，彭博社、路透社、美联社的记者未被允许登上美国专机啊，美国总统专机空军1号，引发了白宫记者协会的强烈抗议。那谁在飞机上呢？或者跟着团一块去了呢？埃隆·马斯克、黄仁勋、苏姿丰、山姆·奥特曼，就这些人都跟在里头呢啊。所以记者们，你们就别跟着了啊！这些人要跟总统先生啊汇报一些私密情况啊。到这儿，沙特、阿联酋都购买了大量的英伟达和 AMD 的芯片啊，然后 SpaceX 要在沙特落地 ，Cybercab 也要在沙特落地。XAI 估计也会在沙特落地他们的算力中心。沙特的这个线性城市里边好像是没有汽车和公路的啊，但是沙特其他地方还是需要这个无人驾驶出租车的。那么马斯克也很开心，跟王储聊了聊，说咱们就干吧
啊，然后山姆奥特曼是被川普亲自引荐给他这个王储啊，说这个是我们的好小伙子。但是呢，这个王储大概应该没太看上他啊，这个所以沙特这边好像没有什么 OpenAI 的事情，OpenAI 的项目大概率是落地在阿联酋了。卡塔尔呢好像敲定了美军基地各种的美军的军事装备，还有波音的一大堆订单啊，没有报道说卡塔尔是不是买了一大堆的芯片，可能也有吧。所以芯片股啊，特斯拉呀这些就终于要回暖了，对吧？川普自己搞崩的股价，自己给你拉回来，啊，先和中国搞个10%、90天啊，这个国内外贸企业直接爆单，集装箱价格飞涨，然后带着马斯克、黄仁勋、苏姿丰、山姆奥特曼，还有贝莱德、花旗的一帮高管啊，就奔中东去了，说咱谈生意啊，咱不谈别的乱七八糟的事情，对吧？股价重新拉回来。中东土豪呢也承诺在美国砸钱投资，购买美国军火，承担美国军事基地的成本啊，而且要大举花钱建立自己的主权 AI 算力中心啊，这个一定要注意，主权 AI 不是什么民主 AI。沙特的项目呢，不确定里头具体跑什么模型啊，它应该是跑一些阿联酋就阿拉伯语的一些大模型。啊，这个阿联酋自己是训练的这个阿拉伯语模型，但是沙特的话，慢慢来吧。估计可以拿通义千问去微调一下，因为通义千问支持100多种语言，里头是有阿拉伯语的啊，拿这个稍微的微调一下，符合他们的语言习惯，应该没什么大毛病。那么对于中国的限制，是不是就取消了呢？这个事儿呢，跟咱们没什么太大关系啊。2025年4月9号，美国政府正式通知英伟达向中国，包括香港和澳门，出口 H20芯片以及性能达到 H20规格的芯片，必须申请出口许可，一事一议啊，每一单都要来申请。而且到4月14号，美国政府再次通知，该许可要求将无限期生效，就是你永远都得要来申请啊，不是说我申请到哪天后边就没有了，对吧？这个你就是只管来申请就完了，意味着未来出口该芯片到中国都必须经过许可审批啊，否则不让出口。英伟达已经通知了中国客户该出口许可要求，并且计划推出并且计划推出进一步降级的 H20版本，以应对出口限制。你一刀不够，咱再砍一刀呗，反正英伟达就喜欢干这种事情。但是呢，要注意啊，生意就是生意，黄仁勋是个生意人，对吧？川普也是个生意人，所以黄仁勋应对的方式是什么呢？第一个是要出新的芯片，第二个呢，到上海说我建研发中心啊，2000人研发中心建在这儿，然后呢，我们现在开始租房子，开始投钱，这个都已经表现的这么有诚意了，对吧？你们还是要买我的芯片呀，对吧？这个还是黄仁勋比较擅长的事情。那么，该出口管制对于英伟达造成了重大的财务影响，预计在2025年1季度将计提约55亿美金的相关损失啊。但是呢，这个也不用太担心了，它就是生产了一堆 H20的库存啊，这个东西出不来了。那么，真的能够封堵住中国使用这些芯片吗？原来我其实做过很多节目都在讲，我说封堵中国这件事儿，美国人是不是想多了啊？这个事情从上到下都是华人在干，华人设计的芯片，华人代工生产，然后华人使用，到现在 AI 领域里头一半的论文都是华人写的。你想封堵中国人使用这些芯片，是不是想的有点太天真了？对吧？我现在啊依然保持这样的观点，想要封堵中国人使用这些芯片是不可能的，对吧？你造的所有的这些限制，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让中国人自己把芯片造出来啊，没有任何其他的限制作用。中国人想要使 H100，想要使什么 GB200、GB300，我们会开开心心的去买，然后开开心心的去用的啊，这个跟美国人没什么关系，对吧？上上下下的中国人都会跟着挣钱的，啊，怎么能这么讲呢？我还记得我年初的时候讲过一个案例嘛，就是新加坡抓了好多从新加坡转运英伟达芯片到越南，然后再从越南进到中国的这个一些商人啊，当时是抓了一些啊，那么后来呢，这条路就不是那么通畅了。那现在有一些新的路，比如说马来西亚
马来西亚今年1到4月份进口了多少钱的英伟达芯片呢？64.5亿美金，占英伟达全球出货量的13%。单一国家超过10%的时候，应该是在财报里头单独说明的啊。但是英伟达到目前为止就没有单独说这件事，说马来西亚买了好多的这个 GB200、GB300 这些东西没说。而且英伟达现在就是谁签合同，我就把这个订单算在谁那儿。至于这东西到底最后去哪儿了，我不管，对吧？这些芯片可能原来应该是去新加坡的，那马来西亚真的需要这么多芯片吗？这个要注意啊，你要使用这些芯片，你是需要有足够的电力的。当然，马来西亚也是一个石油出口国。你说，哎，我现在用马来西亚自己的石油把它烧了发电，然后去把这些芯片都跑起来，行不行？也行啊，不是说不行。建立电站，把这个算力跑起来是需要时间的而且呢，现在也有一些证据证明说，马来西亚确确实实把这些芯片用了。阿里和字节都在大力投资马来西亚的算力中心，说，哎，我们在亚太地区以后用的算力中心，我们就到马来西亚去用就完了啊！像马来西亚的好几个州都在建立字节跳动的算力中心，因为这种东西建在新加坡肯定是太贵了，对吧？你离着又近，那咱就在马来西亚建呗，对吧？而且马来西亚电啊、什么油啊都特别便宜啊，那这事儿也是挺合适的一个事情。这个谁呢？字节呢是说要在马来西亚花几十亿美金去建这个算力中心，但是64.5亿美金的英伟达 GPU 进去，这些单应该是消耗不完的啊。至于剩下的哪儿去了，大家自己脑补就行了啊。所以这个事情是不太现实的，说马来西亚把这个英伟达13%的产量直接都用起来了。那么这是我说不相信啊，这个美国能够限制住中国使用这些芯片的一个证据吧。另外呢，这一次川普取消禁令里头还有2项专门针对中国的限制第一个限制是什么呢？是禁止使用美国芯片训练中国大模型。这个事儿呢，咱们先下一个结论这就是个笑话为什么呢？你咋限定啊？那哪个模型算中国的？豆包算中国的吗？千问算中国的吗？这些公司最一开始的母公司的注册地都在英属开曼群岛，算是你的盟友行吗？对吧？然后他们的这个主营的这个地址一般都是在新加坡，对吧？那这个算谁家的模型你咋算？那 DeepSeek 算中国的大模型吗？那玩意儿开源你谁愿意拿着 DeepSeek 的模型回去做各种的微调什么的都没关系这完全开源，千问也是开源的，拿去使去。那么算力中心这种东西呢，也不是说很容易就去核实大家的任务，对吧？你说，你这个任务是训练中国的大模型了你那个任务是训练谁的？你除非说我这个是，这个华为的什么玄武，还是叫什么这个反正很奇怪的这个名字的模型，对吧？你除非训练这玩意儿，否则的话，你哪能说哪个模型是中国的？你说不清楚。而且算力中心这种东西呢，它像云计算服务器似的。那种东西它是按小时来租的，对吧？我现在把数据传上去了，传的时候我还加密，你也不知道我传的是什么。然后传好了以后，我租了这个算力中心10个小时，然后算完了以后把这个东西下载拿走了，把数据清了。你算力中心知道我在干啥呢？根本就不知道，对吧？脚本一开跑，然后直接就得到结果了。那么这是基本上没有办法去验证和核实的那下一件事你说中东土豪们买了这么多的英伟达显卡，建立了这些算力中心，到底给谁用呢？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 ？OpenAI 跟 xAI 可能会用一部分，但是呢，应该也用不了那么多。中东国家压根儿就没有那么多人才和需求，对吧？你说，哎，我们现在让中东的这些土豪们这些王爷们说，来，你们来学一下 AI 吧，人家哪有这功夫，对吧？人家忙着吃喝玩乐呢。你要真的想有这么多人才这么密集的人才，想把这些东西用起来，你只能上中国来只有中国有足够的需求和人才。那么后面可能就会有像 CoWeave 或者像硅基流动Together 这样的公司直接冲进去说，算了，我帮你做算力运营吧这个我们未来可能到下半年或者到明年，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些平台上租到这些算力就是像你我这些人应该都可以租到中东土豪的这些算力，要不然你搁那搁着也是不行对吧？还是要用起来的。
中东土豪们当然也会有一些自己的项目要做啊，比如说他们投资的一些案例吧，这些中东的基金投资的案例，说我们自己投了，我们自己用，对不对？比如说2024年6月，沙特阿美旗下的风险投资部门啊，就向智普 AI 投了4亿美金。那我自己投的案子，我智普 AI 来快使用我们的这个算力中心啊，你把我这个东西用起来，对吧？2022年，沙特人工智能公司向商汤科技投资了2.07亿美金，而且还成立了合资公司，开发中东本地的 AI 解决方案。商汤科技还参与了沙特这个叫 NEOM 啊，这个未来城，也就是那线性城市的智能安防和城市管理项目，成为首个深度参与中东国家级智能城市建设的中国 AI 企业，对吧？那咱自己投的案子，咱得能用吧？那你说这个是不是拿了美国芯片训练了中国的大模型呢？这个也算吧，对吧？那再往后，比如说咱们这些智能出行的这些企业，小马智行啊，2023年10月，沙特新未来城投资基金向小马智行投资了1亿美金，双方计划在沙特建立自动驾驶研发和制造中心，并部署 Robotaxi 车队，对吧？这是要去跟马斯克的这个Robotaxi 要去竞争的东西，对吧？小马智行还获得了中阿基金参投的 D 轮融资，并与阿联酋阿布扎比投资局合作开展自动驾驶测试，对吧？这是咱们的这个智能驾驶的。还有文远智行啊，2022年文远智行拿了中阿基金参投的 D 轮，2024年阿联酋落地 Robotaxi 服务，成为首个获得阿联酋国家级全域自动驾驶牌照的中国企业，还跟 Uber 一起合作，计划在未来5年内将服务拓展到中东15座城市。啊，这个很多了，这个包括联想集团啊，这是做基础设施的。2024年5月，沙特公共投资基金旗下的一个公司向联想集团投资了20亿美金，用于沙特建设年产数百万台服务器的制造基地啊。以后沙特用的这个服务器是由联想造的。该基地预计2026年投产，将直接服务于沙特 Human 公司旗下的1.9兆瓦数据中心需求。这一次，这个英伟达卖掉沙特的这些 GPU， 基本上就是卖给这个项目，卖给这个 Human 公司的。啊，卖进去以后，是你只管拿芯片来啊，这个服务器是由联想给他们沙特建的这个服务中心啊，在那儿去建服务器来去生产的。而且联想还通过了本地化生产，获得了沙特政府项目优先采购权，深度参与这个 NEOM 啊新城等国家级工程的 IT 建设。啊，还有像什么利昂技术、奥飞数据，这些呢都是沙特数字基础建设核心承包商。因为沙特这一次买了这个一大堆的 GPU 以后，说我要去做什么数字孪生，要去做这些东西，谁给他做？奥飞数据啊，这些公司给他做。那你说中国啊，最强的像什么新能源汽车，这个能不能跑到那儿去训练一个，比如说中国版的 FSD 呢？啊，蔚来汽车是阿联酋阿布扎比投资局是未来最活跃的中东投资人。2023年6月至12月，通过定向增发和老股转让分3次，总计投资了33亿美金，成为未来最大单一股东，持股20.1%，对吧？并且计划在阿联酋建立先进的技术研发中心，联合开发针对中东市场的全新车型，对吧？那蔚来汽车最大的一股东是阿联酋的阿布扎比投资局。那么双方还成立了合资公司未来中东北非公司，计划2024年4季度开始在阿联酋进行交付，并且布局沙特、埃及等市场。小鹏汽车啊，也是这个阿布扎比投资局，2023年1月向小鹏汽车投资了4亿美金，持股5%，成为其重要的战略投资者。双方合作聚焦自动驾驶技术研发和中东市场拓展。小鹏 G9 等车型已经进入阿联酋预售阶段了，对吧？这个，所以中国有什么好东西都是在人手里头。那你说，中东这些土豪们建立了这么大的算力中心，谁去使呢？对吧？就是咱们这帮人去使就可以了。
对吧？所以不用太想这个事情啊。再强调一个这个结论：禁止使用美国芯片训练中国大模型这件事儿，这就是一个非常可笑的笑话。那么除了这个禁令之外，还有一个禁令是什么呢？叫做全球禁用华为升腾芯片啊，这个呢倒还有点道理吧，专门点明了啊，华为升腾910系列芯片，在世界任何地方使用华为升腾芯片，均违反美国的出口管制。啊，购入或部署升腾910B、910C、910D 等芯片，尤其是知晓来源于中国的啊，被视为违反规定，可遭受严厉的处罚啊。当然，这个里头大家注意啊，当你知道它是从中国来的，你就会受处罚；当你不知道它是从中国来的啊，你就不会受到处罚啊。为什么要专门强调这一点呢？啊，因为华为的这些芯片上头标注的产地是荷兰啊，这个大家没想到吧？啊，那么为什么美国要禁这些芯片呢？不是什么国家安全啊，都不是。他呢怀疑华为芯片中盗版使用了美国的一些技术。啊，为什么呢？因为910系列的芯片到目前为止，一些设计和制作过程是说不清楚的。GPU 这种东西啊，不是说我做了个芯片就完事儿了啊。GPU 这个东西是什么？它是一整套的法律文件体系，有一大堆的文件，比如说谁家的底层 IP， 对吧？你像国内做的其他的 GPU， 一般都是英国 Imagination 这家公司的底层 IP， 啊，那我花钱买的啊，这个是有出处的，我在这个基础上改，啊，或者有些是直接从 ARM 那儿买的，比如说我买的马里系列的啊，这个底层的这个 GPU 的 IP， 然后我在这基础上改也是可以的。华为呢，号称是自己做了一个叫达芬奇底层架构啊，它跟谁都不一样，自己完全做的。但是这东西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谁也说不清楚。对吧？然后下一步说，我这个到底用哪家的 EDA 软件去设计的也不知道，因为它进实体名单了，谁也不允许把 EDA 软件卖给他，而国内的 EDA 软件呢又达不到去设计这样芯片的这个能力，所以呢，它这个 EDA 软件有可能就是盗版美国的，或者就违规使用美国的版权的 EDA 软件啊，那这个是有可能。那谁代工的，用的什么工艺和设备，这事儿也说不清楚。现在呢，国内是。就是叫揣着明白装糊涂啊！这个华为也好，中芯国际也好，都不说这东西谁代工的啊，华为910芯片啊不说，但是呢，大家都猜说这个东西应该是中芯国际去代工的。虽然中芯国际也好，华为也好，现在都进了美国的实体名单，但是谁都不说啊，这个芯片哪来的啊？就是说我现在做出来了，然后性能多好多好，然后怎么做的，但是呢，到底谁做的，谁也不说，对吧？这事儿是不行的。就是你正常的，你要有一个芯片面世开始卖的话。一定要这个背景要清晰，从头到尾，说我这东西是拿哪个 IP 改的，然后在哪个基础上用哪家 EDA 软件去做的，然后用谁的工艺，拿谁的这个叫做光刻机怎么做出来啊，这个才能够去正常销售。你中间少一步啊，它都算是在知识产权上不完整啊，所以这个就是华为910系列芯片这一次啊在这个禁令里头啊说不允许去买卖的一个最核心原因。就是现在910里头有太多说不清楚的地方了。目前呢还出现过有前面呢还出现过有比特大陆伪装到台积电代工的事情，就是华为的910C 好像是啊，就是一个创业公司说我生产了一个 GPU 啊，我设计好了啊，台积电你给我做吧。做完了以后，这些芯片就打上了升腾910C 的这个标签。到全世界去卖去了啊！因为加拿大当时是有一家公司把这个芯片整个买回来，然后去拆解啊，一层一层磨完了以后说，哎，这就是台积电做的，对吧？台积电说，我以后要严格去检查，对吧？就这些事情都出过，所以啊，这些910系列的芯片啊就不允许去卖了。当然了，禁令出来以后呢，咱们国内第一个是上来说啊，我们坚决反对啊，这个事儿你是不能这么干的。啊，你不能泛化国家安全，其实人家也没讲国家安全，人家说你把这个专利从头到尾的这个知识产权你给我说清楚就完事儿了。因为中国产的其他 GPU 并没有被限制，啊，像什么摩尔线程啊什么这些 GPU 都没限制，只限制升腾910。说你这个盗版了以后，你中间说不清楚啊，你要能说清楚我就让你卖啊，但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国内肯定还是要支持嘛，这个国内云计算厂商，比如说像百度云啊。这个阿里云啊、腾讯云啊，这些人说，那算了，我们支持吧。原来准备买点 H20的啊，我们把 H20订单退了，
我们转订一些910就完事了，对吧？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你说到底有哪些国家买过这个升腾910呢？除了中国之外，对吧？这个东西在国外到底有没有呢？有啊，还是挺多的。华为通过荷兰子公司与欧洲客户签订协议，芯片报关单上都标注的是荷兰制造啊，所以所有在国外流通的升腾910都是荷兰制造的啊。那么第一个是德国啊，就买了这个升腾910了。布莱尼茨超算中心在2025年第一季度采购了256台升腾910B 服务器，并于美国禁令发布后，这个紧急追加了500台，占其 AI 算力规划的30%。法国国家计算中心叫 Jupiter， 这个项目部署了1024个华为升腾910C 的节点，占总算力的28%，主要用于能源预测和自动驾驶算法训练。匈牙利与华为签署了部署建设东欧首个 AI 实验室，明确采用升腾910C 集群构建算力底座，重点研发农业 AI 和智慧城市解决方案。沙特阿拉伯，对吧？这一次这个买了一大堆英伟达在沙特阿拉伯啊，他们在 NEOM 这个新城里边500兆瓦级数据中心将升腾910C 作为基础设施标配，支撑其零碳城市 AI 系统，包括智能电网调度、无人机物流等场景都是用的升腾910C。而且他们的石油产业就是阿美石油公司引进了升腾芯片，优化油井勘探算法，其地震数据处理效率提升50%，算力成本下降35%。那你说这帮人为什么不好好的用英伟达？为什么用这玩意儿呢？对吧？英伟达不比这好使吗？好使肯定没问题啊。但是你把东西买回来以后，谁给你写这程序啊？对吧？这个石油勘探算法谁去给你写去？对吧？地震数据分析谁给你写去？英伟达才没空给你写这玩意儿呢，马斯克也没空给你写这玩意儿，华为有人，我给你写，对吧？所以他们也去买。阿联酋国家计算中心在2023年6月就部署了60台升腾910，然后配套运行阿拉伯语大模型叫 Falcon FALCON 3.0， 实现石油化工流程优化和港口智能调度。马来西亚槟城封装厂规划产能30万片升腾910C， 看它最后封装到我们马来西亚封装去，采用中芯国际14纳米工艺和什么技术这个叫 Chiplet 技术覆盖全球30%的 AI 推理需求马来西亚说我自己造。泰国与华为合作建立芯片封装厂，目标是在2026年实现升腾910B 和 C 本地化生产。泰国国家超算中心已经部署了128台升腾服务器，用于农业病虫害识别和旅游大数据分析。巴西肯定也得买对吧？巴西圣保罗新能源汽车生产线配套了升腾910C 集权用于电池管理算法训练和自动驾驶训练。这个哥伦比亚与中国签订了协议，共同建设数字基础设施，包括5G 基站、智能港口等等。其中 AI 算力节点全部采用升腾910B， 支撑其物流调度和环境监测系统，对吧？前面这些国家，对吧？为什么买升腾910的这些芯片？原因很简单有钱的这些，你比如像沙特这样、德国、法国这样的，他不能在一棵树上吊死。我买的全是美国的，万一哪天美国看我不顺眼，这事咋办？你没法整。对吧？所以我总要有一个备份方案你像德国这种说，我买到，比如说20%的算力，30%的算力我要有一个第二选择，我不能说都是美国的它是这样的一个思路。至于没钱的这些国家，你比如说像哥伦比亚呀，或者这样的国家，匈牙利这样的国家，那我们有钱对吧？我们给钱你这个用中国的钱你去用吧，那这肯定只使用升腾910这个没什么好说的。而且中国人不单是给芯片，中国人说我还给你应用，我还给你做软件开发，你说你到底要干嘛使吧？我最后交钥匙工程一直交给你，对吧？这种事情你让黄仁勋给你干，你让苏姿丰给你干，你让这个山毛特曼给你干，谁都不带理你的，对吧？只有中国人说来我给你干去，对吧？你需要什么我给你做去，对吧？这个是没有任何问题的
这个华为在全球有极其强大的系统集成和 To B 的销售团队啊，这个是在国内都算是最强的。那么中国的其他 GPU 芯片啊，并没有被禁止啊，依然可以四处销售。这个设计制作过程只要能说得清楚啊，其实美国人也不太管你啊，主要看你是不是有竞争力了。那么川普现在在干嘛呢？他正在逐步的取消各种限制和制裁。你说未来是不是会某一天突然把中国这个芯片制裁给你取消掉了？我觉得啊，大家不要去想说这事儿不可能，怎么可能呢？对吧？他就是要制裁你，别想这个。到川普这儿真的出现各种奇怪的事情都是很正常的，对吧？这一次川普还见了叙利亚的新总统，叫代理总统朱拉尼，对吧？原来是1000万美金悬赏的这个恐怖分子，到现在为止联合国还都没摘牌呢，他还是个恐怖分子。这特朗普说来，你到我这儿来见一见。这个沙特的萨勒曼王储说来，我给你引荐个朋友啊，见完了以后。见之前啊，川普先签了协议，说我们把叙利亚的所有的这个制裁全取消了，对吧？这个川普就在干这个事儿。伊朗核问题也有希望谈成啊，谈好了以后，伊朗的制裁也可以取消啊。华为就是因为向伊朗卖东西被制裁的，对吧？这个现在这伊朗都制裁要取消了，而且伊朗这次还干了一什么事儿？就是在印巴冲突的第1天还是第2天，伊朗突然跳出来说，我要跟印度成为战略合作伙伴。我们要建立战略伙伴关系，我们要站这条船了，我不再去跟原来什么这个大国呀，或者什么巴基斯坦啊，不跟你们去站一条船了啊！这个现在已经啊，川普的很多的政策在起作用，对吧？而且也看到了说，哎，我站了队了以后，做了生意了，你真的可以把制裁取消掉，对吧？它不像是原来拜登政府似的，这个东扯西扯的，然后再去过各种的这个参议院、众议院。这个川普直接签个总统令来，叙利亚的制裁取消了。伊朗这个只要能够把什么浓缩铀都销毁了，把这个提炼设施都销毁了，你愿意来监控完了以后，那我就这个取消制裁，咱们好好发展不行吗？对吧？而且川普也承诺了，俄乌冲突一结束，这个美国就要取消对俄罗斯的制裁，对吧？所以这个中美之间的制裁有可能到川普这种甭管靠谱还是不靠谱吧。他会忽悠啊，这个事儿是有可能会取消的。中国关税谈判90天缓冲期里边，也有一大堆叫非关税制裁项目也等着谈呢，对吧？美国要求说这些非关税制裁项目，你们中国是不是取消一下？那中国说行啊，我取消，你是不是也取消啊？什么叫非关税制裁项目？一大堆实体清单，对吧？华为、中兴科技都在实体清单里头呢。我们现在也把一大堆的美国公司挂在实体清单里去了。或者叫不可信任清单，我不跟你做生意，对吧？那这清单是不是大家都拎出来，稍微收拾收拾啊，拾掇啊，咱们把这个事情把它解决一下啊，这个都是有可能实现的啊。那么美国对中国的管制真的限制了中国吗？没有啊。大家想一想，当年微软纵容盗版，中国就没有自己的操作系统跟 Office， 虽然后来做了 WPS， 但是跟微软的 Office 还是差很远的，对吧？后来OpenAI 说，中国你不能用我的大模型啊，所以中国现在有一大堆的大模型出来，对吧？英伟达如果随便卖的话，国内这些算力芯片企业还能做得出来吗？它可能就做不出来了，对吧？中国虽然有很多手机厂商，但是什么呢？因为美国不限制你，所以中国这些手机厂商做的都是安卓，对吧？我就在谷歌的基础上，我在这基础上做就完了。我既然不擅长0到1，我就不做这0到1的事儿，我在1做到100去，对吧？咱干这个事儿。所以，如果美国不限制中国的算力芯片跟 AI 大模型的话，中国算力芯片跟 AI 大模型这块很有可能走回手机那条路上去。我就不做底层研究了，我就在你基础上做就完了，对吧？做的可能也挺漂亮的啊，小米手机、华为手机可能做的都挺好的，甚至还行销全球，卖的非常好，对吧？但是它里头的芯片是高通的。它里边的这个操作系统是谷歌的，对吧？那我们只管做外边这壳就完了，我们也不需要那么高的利润啊。这个事儿其实有可能会走上这样一条道路啊。那么最后咱们总结一下，特朗普呢取消了拜登下台之前临时颁布的人工智能扩散框架，中东土豪们可以无限量的购买先进的算力芯片，并且利用他们的石油发电烧这些算力中心了。中国最近批准了一大堆的核电站啊，这个算力中心是需要耗电的。中国其实我们现在发电量大概是美国的3倍，
对吧？但是现在还在拼命的建这个这个核电站啊，还在建这个风电站和这个太阳能电站。我们现在大概上马的就是今年在建的所有电站的项目的这个发电量应该是可能快接近全世界的总发电量啊，这个是非常大的一个数字。那么未来的话，可能我们就是大量的算力中心要烧掉这些电。那么下边禁止全球使用美国先进芯片训练中国模型这件事儿，基本上是个可笑的笑话。全球禁止升腾910系列芯片这件事儿呢，那咱就先在国内用呗，对吧？反正你不让我买，我就自己造啊，慢慢往前顾就着啊，甭管造得出来造不出来，不好使我们也能凑合使。未来啊，还要看中美两国之间的贸易谈判到底怎么谈啊，能够开放到什么程度。其实呢，对于中国人来说，就是你管得严啊，我就发展慢点，但是呢，也在慢慢的攻关突破。你要是管得松点呢，我就在你的基础上往前走，我也就不建议自己做了，大概就是这么个状态。所以呢，这就是今天咱们要讲的故事啊，这个川普取消了 AI 芯片的一定的限制，但是呢，这个事儿目前为止跟中国的关系并不大啊。跟中国有关的这两个事情就是禁止用美国芯片训练中国大模型和禁止任何国家去采购升腾910系列芯片，大概也就如此了。好啊，这个就讲到这里，看看大家有什么要聊的。周末好，来了。大家好，先赞后看是个好习惯，对，你们都赞了没有？在沙乌汉，沙乌汉应该就是沙特阿拉伯吧，沙乌地阿拉伯。这看来居然还有在这个地方的啊，还很棒。又赶上直播了啊，这个点赞欢迎。跑步回来啊，这个周末好。哎，我怎么觉得鸡蛋冠名有一段时间没看到你了？在沙特的沙漠建造 AI 算力中心，真是好主意。以后可以输出算力，或者在原教旨主义国家用 AI 推动圣战 AI 是有钱建树。这个其实 AI 算力中心呢里头除了耗电之外，还耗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是淡水。这个 AI 算力中心耗水是耗的极大的，对吧？那么这个反正沙特有钱嘛，就让他们拿电再重新把海水净化了，对吧？然后再拿这些东西去烧这个 AI 算力中心吧。升腾华为的910C 发展到什么水平了？跟 H100还差多少？910C 其实是把两个910B 拼在一起做的一个芯片，他们呢现在据说是可以达到 H100的可能60%到70%的一个水平吧，但是它还比较便宜，还比较省电啊，这个东西。马斯克跟奥特曼在一架飞机上嘛，他们俩会不会说话尬聊啊？这个不一定了，对吧？这个马斯克最近不刚被川普取笑了吗？说我有一个朋友富商，这个还有些神经质，大家都知道他是谁，然后吃这个什么减肥药，对吧？这个我估计就是马斯克斯美格鲁肽打的，把一个大胖子给打瘦了。我觉得美国人有时候不像咱们似的，这个没法见面啊，人家可能平时也能见面。在原教旨主义的沙特建这个，哎呀，这个我觉得还是让他们好好的用，让中国的人去使他这些大算力就好了啊。文艺女青年开的脑洞就是跟我们这些臭直男不一样，对的，是这样的。感觉协和4+4是不是大概率要取消了啊？应该不会，因为你一旦取消了的话，以前毕业的那些人怎么办？现在在读的这些人怎么办？对吧？他既然已经把董小姐的这个入学资格、毕业证书、这个医师从业证书，然后博士论文全都撤销了，那意思就是说，其他人的那个就到这儿了啊，咱们接着该干嘛干嘛去。云简云书啊，这个我是真心以为你是理工女啊，这个云卷云舒好像是位男生，是男生是女生，我现在也搞不太清楚了。男生啊，
你是第二个把我认成女的，我是开始觉得自己是妇女之友的潜质了。是的，你这个名字确实有点文艺啊。对，名字不够直男，下次去起一个直男的这个名字，比如说叫这个万里无云啥的。910是谁代工的？华为还有自己的芯片厂吗？有，华为确实是有自己的芯片厂，它在深圳那边建了芯片厂，但是呢，它的芯片厂到底到什么程度了，现在谁也不知道，所以这个里头就是谁也不说这个事儿，就没法整。就是即使以后取消制裁了，比如华为跟中芯国际都从这个实体名单里头去掉了，那你这一段时间，比如我侵权了啊，那你还是要把这个应诉应调，然后该把人赔的钱赔完了，才能够接着往前走啊。你不能说这个事儿直接给你取消了，就这个就可以往前走了，不是这样的。应该有一批是之前比特大陆下的单，对，比特大陆是做了一大批这玩意儿啊，然后呢，这一批应该是他们是做的 910B 还是 910C，好像是 910B 做出来的啊，这批这个后来是被加拿大拆解了嘛。台积电不是前几个月差点被美国处罚，后来做了一大堆的整改，是的，就是升腾的这个事情。晚上好啊，点赞点赞啊，欢迎。伊朗是伊斯兰教，不占巴基斯坦，居然去占印度。这个伊朗虽然是伊斯兰教，但是他那个教派好像跟别人都不一样。而且呢，伊朗不是阿拉伯人，伊朗是波斯人，对吧？就是他的种族跟周围的人也都不一样，所以他并不是那么占这个巴基斯坦啊。而且巴基斯坦这几天还有一个小事儿呢，就是俾路支游击队又宣布独立了，对吧？俾路支省是从大概1947年就要求独立，一直到现在都在闹，闹到现在也没闹出个结果来。前2天印度开打了，然后俾路支这边又宣布独立了，我独立了，然后赶快承认我呀！说联合国你赶快承认我，然后联合国说我尊重巴基斯坦的这个主权和领土完整。说印度你也赶快承认我，印度没敢搭理这个事儿，对吧？他说我们准备占印度跟伊朗这一头啊，俾路支我们独立了。这个反正也一直在闹腾啊，也没闹出个结果来。我看到 X 上反中直接高潮啊，结果今天直接修改语言，最关键的就是 using 啊，其实软件大家都知道是什么，都涉及这个啊，然后肯定要改，不改美国苹果这都是什么？讲的是哪块啊？全部公司都可能都是违规的，这个讲的是哪块我没看明白，起晚了。2礼拜周末都有事没赶上直播。对，你看你这个每次上来问大家早上晚上好，这个我能记住你，对吧？你这个没赶上，我能别人没来我不知道，你没来我能记住。AI 算力中心散热也是个问题，散热就靠空调呗，这个没有什么办法，对吧？你像这个NUM 这个线性城市，人家是要做零碳的啊，这个靠太阳能，靠这些东西。那你说你不用中国的光伏电池，不用这个中国的储能电站，你咋弄？这个华为是在沙特、阿联酋卖了大批量的储能电站过去啊，就是它是用锂电池的。啊，就是你们把电发完了以后给你存下来，然后到晚上接着给你放出来，然后到白天你接着晒太阳去，对吧？你想在大沙漠里头，那阳光贼好。来了点赞啊，欢迎。川普当年被奥巴马当面羞辱，后来几次见面不依然谈笑风生。川普是一个反正有点没脸没皮的一个人。关于白宫随行记者团在空军1号上有13个座位，专门给记者，川普可以自己选择谁上谁不上，由白宫通讯办公室决定。他就是要搞传统严肃媒体，所以他们的关系已经非常僵化了。他现在让上来的，都是确保能拍马屁的。对，川普现在还是这个
一上来就是我们的总统怎么胜利了啊？这个你不讲这话肯定不行，而且要说前面的拜登是个傻瓜，对吧？然后你好厉害。还好马斯克没跟扎克伯格在一个飞机上啊，小扎没去。这个微软、谷歌、Oracle，这个梅塔都没派人去啊，因为当地的这个机房建设是联想的。水杯不错，哪儿的水杯？叫鹏程万里，这讲的是哪段啊？起一个直男癌名字，脱发超人啊，这个不能乱起。小米不是也要搞芯片了吗？对，但是它这个芯片呢，到底是什么还不知道啊，要等它5月22号发布。我现在也看呢，5月22号不知道这个预期能不能开始小定。我如果能小定的话，我要开始去转单了。然后我最近，有点在考虑，如果5月底预期没法小定的话，我准备把我那5000块钱的定金扔掉，啊，就直接退车，然后等着去定预期了。就差这几天，还是买个自己顺心如意的吧。国内现在扒出来 Switch 2的主板比 PS4强点有限，这个你就说的不太对头了啊，因为还是要看它的芯片啊，不是主板，对吧？这个主板到底是什么样不重要，它的芯片的话，应该是使用的还是英伟达做的一款芯片啊。首发的话，我应该不会去改，因为我去问了我们楼下的这个店了，他们呢现在只有马车版4000多，就是你现在交4000多，到时候就有首发的机器拿回来。我说我不想要马车版，行不行？他说不行啊，我们你去抢首发全是马车版，所以就等一等吧，我也没有那么着急。伊朗什叶派波斯人，沙特那边是逊尼派阿拉伯人，是的，所以这个还是有点小差距的。伊朗举目皆敌，波斯人跟阿拉伯人一直不对付，更何况他们的教派还不一样，他那边土耳其跟他有些还凑合，因为土耳其有一部分其实也是跟他们是波斯人，而且最近土耳其的这个库尔德工人党直接宣布解散了，我不玩了，对吧？这个我觉得真的把俄乌搞定了，再把这个加沙搞定了，川大爷真的有可能会得诺贝尔和平奖啊！你看他折腾结束了多少战争了，对吧？他这个一次一次给你搞定完事儿。俾路支人也是逊尼派穆斯林啊，是啊，这个反正折腾吧，这个反正他们这些人就折腾吧。那个俾路支是真的恐怖组织，对，反正现在，但是你像这个谁，叙利亚那个不也是恐怖组织吗？到现在为止，在联合国还挂着号呢，也没给他摘牌子，对吧？就可以晃到川普面前去啊，穿着西装，打着领带，跟川普握个手，啊，也没什么毛病啊。波斯人和阿拉伯人一起敌视犹太人以色列，没有啊？这次叙利亚去了以后说你要去跟以色列人签这个友好协议啊，沙特也跟以色列人签了友好协议了，说叙利亚你也得去签去。那叙利亚说行，我签去没毛病，对吧？现在把以色列吓得也够呛，说你这行不行啊？这玩意儿对不对？对吧？这个他们叫亚伯拉罕协议啊，要去签去。昨天看了个视频，在沙特酒店露天靠晒太阳煎鸡蛋，他们那边我估计还是挺热的，那儿搞太阳能真的是没毛病啊，只要别刮沙尘暴，应该都有。我倒是澳洲任天堂官网给我抽奖资格，我没去抽啊。中年男人的时间还是比较宝贵的，白老鼠还是给别人做吧啊。这种东西，这个买回来又不需要自己玩，对吧？你像我家里头 PS5，基本上一个月也开不了一次机，对吧？我的这个 Switch 也是一个月开不了一次机，我的 Steam 上那么多游戏，这个买了也没怎么打。所以买是我们的这个自由啊，玩是另外一种自由。你说我买了必须要去玩，就说明你不自由了。我以前一个同班同学就是俾路支人，逃难逃到阿曼，会多国中东语言。啊，中东还不都说阿拉伯语，还多国中东语言。
靠阿曼奖学金到美国学外语教学，这个人啊，这个反对一切，亲口跟我说，对于中国工程人员的袭击就是应该的，就应该多袭击才能吓跑中国人，而且天天骚扰女生，好吧，这就没法说了啊。这个现在香港貌似不需要抽了，什么意思啊？华为的禁令被美国自己撤回修改，啊，晃眼一看是使用华为升腾芯片在任何地方全世界，然后就违反美国的出口限制，那么开源模型中有各种人啊提供各种模块，这个人家写的是卡啊，不是模型，这个开源模型跟这是两回事儿，搞不定的。这个对于这种人，我是支持川普给他遣返的，我也支持吧。虽然我不在美国，说说协和董小姐的事情，这两天挺热闹，没什么可说的呀。我觉得这个事儿就算结束了，对吧？这个他那个医生叫什么来着？就是医生，反正吊销执照，然后开除党籍，这个多少年之内不允许从医，对吧？就是开除公职，全都干掉了。就中日友好医院的医生，然后董小姐该开的全开掉，然后剩下的说我们派人去整改，整改完就完了呗。而且我告诉你，千万不要相信医院整改这种事情啊！医院是一个天然具有社交属性的地方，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现在跑医院整改去了啊，说我现在要检查一下你们医院的各种情况，特别像协和这种医院，过两天说，哎，我们家有一个亲戚或者老人生病了啊，能不能给我找个大夫看看？可以啊，没毛病啊，对吧？那你看你整改这些东西是不是，差不多就可以了，对吧？所以医院整改向来都是走走过场就完事儿了，所以不要再想着说，他能把4+4怎么样啊？不会的。中国政府支持巴基斯坦县政府，他们是反政府武装，肯定是不想中国人在巴基斯坦的。哎，我觉得好多事儿没有那么简单了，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想法。欧亚大陆如果和平了，就没美国什么事儿了。这个咱们看呗，美国人还可以做生意嘛。的确是，而且这货在911当天，美国同学让他搭顺风车来上学，他在车里跟美国同学说炸得好，炸得好啊，还跑到教室里来嘚瑟说，我教育了美国人。最后连白左的教授都忍不住了，说今天911，你稍微尊重一下。这种人就是脑子有坑。上次我就说过，买了苏七，总想着预期啊。是的，现在倒也不算是看不顺眼吧，就是对于我来说，还是需要稍微大一点的车。这个老范一看就是没注意这方面的消息。这是从主板上扒芯片组的制程啊，这个基本都是三星8纳米、10纳米混合的定制芯片，老黄4年前设计的。基本上是30系的技术啊，好吧。因为最近对于 Switch 2，关键也没什么一方大作，就是没什么需要玩的东西。你比如现在告诉我说，这个塞尔达出一款新的啊，那这个打破头也得去买。Switch 2在乐天市场选中抽选中了日本版啊，那日本版你就只能玩日语的了。然而，本命的多语言版还没有着落啊，可能要找国内的朋友代购了。现在拼多多上就有代购的。最近听说川普不接内塔尼亚胡的电话了，给他拉黑了。哎呀，这个我觉得川普还是一个比较情绪化的人吧。而且今天改这个，明天改那个的。巴基斯坦虽然是绿的，但是不掺和中东那些事儿。这个具体的怎么样就不知道了。日版 Switch 2虽然被戏称是幕府补贴，被各种骂，其实反过来想更惨啊！各种限制里最恶心的就是不能跨区建账号。对，这个日版的肯定对于其他区是非常不友好了。以前东突那些人就在巴基斯坦和阿富汗训练，对，是在那边做训练。我们这里现在是每个人这个预购限制1台，6月正式开卖，我不着急。
这个我估计它开卖了以后呢，应该会有1-2个月的时间变成叫做什么理财产品啊，因为任天堂的东西一般开卖1-2个月之内都是理财产品，会涨价。但是呢，过完这2月以后呢，就是平顺了啊，所以不用特别着急。协和一开始发布公告时就把问题定义明白了，就是个内部事务，对，他就是这一个人啊，我们没有搞明白他的这个让他作假了啊，他考试作弊我没逮着啊，这次我逮着他了，完事儿。医院具有社交属性，这句话太精辟了，是这样的，就是你谁啊认识医院的大夫，你都得对人客气点，因为到最后你指望他看救命呢。这个我更不着急啊，首发这些游戏就没有感觉动心的。是的，你像当时 Switch 1出来的时候呢，护航大作是马里奥奥德赛和这个后来是过了大概是半年吧，还是多长时间出的塞尔达旷野之息，对吧？这它有这样的护航大作，大家才能上，其他的没什么意思。多发几期小米预期的视频，5000定金就赚回来了。小米预期发布后，绝对1个月都是热门啊！这个是，5000定金挣回来还是挺费劲的啊。这个发视频这件事儿并没那么挣钱啊，但是会去拍啊。一旦离开我的桌子再去拍视频剪辑就会很痛苦。上周我发到会员节目里的那条视频，我大概是真的是剪到吐啊，是文字字面意思的吐。因为用无人机和这个运动相机拍出来的视频，还是这个很晃的。我剪的时候是真的是非常非常晕。Switch 2芯片设计唯一的亮点就是支持大力水手了，大力水手好像这一次专门给它定制了一下。大金刚看着还不错，没什么想法。马里奥、奥德赛、宝可梦，宝可梦我是没玩进去，我到现在为止宝可梦我买过，但是从来没玩过。我呢现在是想去，就是如果那个谁啊，这个比如说猛男捡树枝出新的了，我也会去买。就是这个叫做什么，那个叫什么岛来着？猛男捡树枝那个游戏一下到嘴边想不起来了。旷野之息是未优移植游戏，对，他一开始为未优开发的后来做出来了。试试加云台，我有云台，但是云台的话，你还需要配合特殊步伐才可以走起来啊，这个是不好使的。那集无人机的视频还是做的真好看，是，但是看的人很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不爱看这个。你当年一定没玩过超任的大金刚，对，大金刚那个不是特别喜欢啊。动物森友会，对，有时候就是到嘴边的名字就想不起来了。其实那一集很适合变成英文版，放在 YouTube 上吸引英文的观众。可以吗？回头我去做一个中英文字幕吧。反正既然我那个字幕已经校对过了，我回头可以去做个中英文字幕出来然后到时候去放到这个过几天吧，过个1-2个礼拜把它放个公开了。要配合轻功，半蹲着走路。对啊，我这本来走着就不利索，我本来想去拍自己的这个叫做什么呢？跟随啊，就是无人机是可以跟随的嘛。但是我上次跟随了以后，我发现这个就是自己走起来好像稍微有一点不是特别协调的感觉所以后来就没敢这次没敢拍。动物森友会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游戏。我是广播电视专业的就喜欢看，好吧，这个给了我最高的这个荣誉直接 AI 原声变英文这个也是可以的，剪映有这个功能，我回头去折腾一下这个是可以去搞的。其实 Switch 当年的护航大作最大的是马车，但是马车我就没什么想法，我是不爱马车的。你升格拍照慢放就不太晕了是，但是剪太费劲。我一直玩八方旅人八方旅人我怎么说呢？我这个人还是一个比较颜控的这个游戏玩家，做的不好看的或者说这种像素风什么的我是不玩的。
工作之余换换脑子啊，地图上乱窜。这个旷野之息我是很喜欢的啊，到处溜达。很多这种功能只能做辅助，真正好看的还是要人亲自操作。其实不是的，就是无人机这个东西呢，真正要好看的视频啊，好看的镜头其实都是编程编出来的啊，它是有一套这个编程的东西在里头。虽然并不是特别复杂的编程吧，但是靠手操啊，不是说做不出来，但是那个是真的要飞手。像我们这种手残党啊，想把无人机玩好，就是要上智能和编程。空拍哪里啊？其实有点李子柒系列的感觉。哇，这个离着太远了啊！这个李子柒那个还是非常高端的啊，咱们这个就是随便拍一拍。你像我这个整个拍的过程中没有调色啊，就是原片直出的，然后没有做任何的变速啊，就是把这个太抖动的镜头直接剪掉，然后所有的语音是后配的，大概也就做了这些东西。八方旅人这种日式 RPG 啊，这个我最近在考虑是不是要去玩33号远征队呢？啊，那个也是 JRPG。一开始没有中文啊，猎人那部分剧本的古英文看得我崩溃啊，这个没看过。说小米5月底开发布会怎么没声音了啊？这个我估计还是要6月份。慢慢来啊，来一个老范空拍系列节目。这种节目简直太费劲了啊！就是如果我去拍那个玩意儿的话，可能一个礼拜能出2集就到头了啊！而且剪的时候实在太损耗人力，那种节目不敢让我太太剪，只能我剪，她看着更头晕啊。她比如说坐车看手机都会头晕啊，像我坐车看手机打游戏是没事了。八方买了一代啊，这个八方我是实在玩不进去了，没通啊，这个不用调色啊，因为那个本身内容已经很震撼了，尤其是魔幻，是的，这个绝对是很魔幻。无人机好看啊，是 log 模式太麻烦了，什么希区柯克这个我会啊，但是我得练习练习。ND 滤镜我也都有，但是不会玩。北京必须多少环以外才可以玩无人机？6环以外啊，所以我去拍那个视频是开了70多分钟才开出去。美国有一个无人机博主啊，他们都是1个月出一个，对啊，这个还是非常非常辛苦的。学个影视飓风那玩意儿学不来啊，影视飓风还是得有钱的爹才可以慢慢玩这种东西。log 模式太大不大，log 模式它现在都是 D-log 啊，还有 D-log M 都是这样的格式啊。D-log M 就是说它大小跟原来一样，只是它出的是灰片，然后呢需要用这个大疆官方的 D-log 色彩恢复文件才能把它恢复回来。但是我就懒得费劲了，我都是用这个默认色彩直接出就完了，这样最省事儿。33号好玩哈，回头我去折腾一下。好啊，我们今天就一个故事，然后，本周的会员节目的话，我想一想啊，这个因为前面录过一期，川普让我亏钱了，我现在想是不是可以录一期川普让我挣钱了啊？这个大概讲什么东西，大家心里能够理解就可以了啊。这个是本周会员可能会讲的内容吧，其他的，我就看吧，这个也该稍微休息一下了。这个。套 LUT 啊，对，是它这个 LUT 文件是调色文件，这个大疆官方直接出了。无人机现在高于249克要考证上保险，太麻烦了。其实没有，你像我那个也上超过249了，我也没证，然后我也就四处飞去，也没有保险，没事了，没人管你。川普让我赚钱了啊，少赚一点点，至少把前面亏的钱稍微赚回来一些。川普让我少挣钱了啊！黄金掉，你要买黄金这一天亏了。1个月之前，投资经理按住了我，不让买啊，这个不让卖哈。我今天打算给他送12个甜甜圈去啊，是，这个是应该送甜甜圈的啊。会员视频是直播视频剪辑吗？不是啊，我们的直播视频呢，剪辑完了以后会
放到这个公众频道里啊，叫直播切段。会员节目呢就始终在会员频道里，到目前为止应该还没有把会员节目解禁过啊。会员节目一般也是1周1期啊，有个别时候实在是玩不过来，1周就2周1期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不太适合放到这个公众频道里的节目，我会放到会员节的频道里头啊。当然会员频道未必好看啊，因为特别有一些课程可能会稍微有一些枯燥。电瓶车还说要征呢啊，大街上有几个有证的，是这样的。我主要是没有本金玩，太痛苦了。哎呀，这个有什么可痛苦的？这个你真的有本金进去加杠杆会很累的。会员视频的内容是不太一样，有专门的不给外边人看的，而且会员还能提前看。来个会员吧，对这个你不是多，对你这个塔主啊，你们家的这个叫什么 DeFi， 我一直给你升着级呢啊，现在已经升到 1.4 了。所有版本升级，你基本上你的服务器都是在大概官方升级以后的1天到2天就可以升上去。这个服务一直在做啊，就是如果谁还需要 DeFi 服务器的，我可以帮你布。对会员啊，会员的话，我一般是所有的普通节目，是在正常时间的，就是比如每天早上8点半放，但是呢，一般是上传了以后，会员马上可以看到，所以有的时候会提前半天可以看到啊。这个呢，主要是给会员一个责任，发现有点错了，告诉我，我可以提前改啊。这个会员在这儿不是有权利啊，这是不是享受权利，是尽义务来了啊。有人喜欢火焰文章系列啊，这个没打过，没有啊，这个就玩价值投资啊，我从来不玩杠杆，好吧，这个也可以去聊一聊吧。反正建议不要上杠杆啊，就懂王的嘴。死都不知道咋死的，这没有啊！董王说赶快上车买啊，你这时候跟着他买，一定能赚啊！回头等回国了继续学习 AI。我最近实在太忙了，落了不少工作，我估计你也是。等你回来玩吧。NS 暗黑3不用联网刷刷，NS 上面有暗黑3吗？哦，对，暗黑现在最新的是4啊，我暗黑3打了，暗黑4还没打呢，来不及了已经啊！现在确实有点不太好搞了啊。好啊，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稍微短一点啊。感谢大家收听，请大家祝大家周末愉快。现在应该土拨鼠那边要开始直播了吧？他今天好像也有一个直播。好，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再见。